然后那个晨哥还说来本溪，行，中中中，来哪都可以啊。是的，是的，都去。喜欢的话呢，点点关注吧，家人们，我是小雅。是的，是的，是在长春啊。白亮是在长春，汽博会我俩去不？想去，这个应该会吧，有点想去呢。但是如果说咱们俩，如果说我们能够去得上，我们会提前通知大家，也希望大家咱们在那一天能够见到啊。是的，送下来一个就是面基，大家多点点赞啊！但是就是注意安全啊，你不要我们两个在那边直播的时候，你突然冒出来吓我一跳啊！就是循序渐进一点，可以远远的打声招呼，小雅。那也不用，也不用，也可以在我们不直播的时候，然后近距离的打一下招呼。对对对，小雅，你是怕突然有个人冲上来疯狂的就是拥抱你吗？没有，我害怕有那种 BD 啊。然后呢，大家可以多点点关注啊，点点赞啊，家人们多点点赞啊。然后还有8000就可以给大家抽奖了，兄弟们，我们点一点啊。来，我要下场了，来吧，就是随便摁，然后呢随便点，随便点，随便点，哎，我们点一点，我们这马上就要50000了，50000给大家送好礼啊。然后怎么参与呢？点击右下角小风车进来之后呢，点免费预约，然后输一下您的电话号，点一下确定就可以了啊。所以呢，这是唯一的一个抽奖的方式啊，记住了吗？点赞了，家人们，点赞了啊。嗯，比心。是的，各位继续点赞啊！哪里有 BT？ 怎么没看到？这弹幕上好像有吧？抽啥？抽啥？这不是吗？哦，就在镜头的后面。小助理一脸懵，小助理看不出你，小助理，小助理在说。怎么回事？不要给特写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小助理，错了，错了，错了，对，错了。嗯，错了错了啊。然后呢，有望哥说双倍快乐是吗？如果你喜欢的话呢，你喜欢哪个呢？你喜欢我们奔腾的 T7 Pro 呢，还是我们 T99 呢？对不对？然后呢 ，B70 是有 2.0T 的啊。然后呢，还有说关于视线被锁住这件事情啊，没关系的，我们这辆车颜值就是会牢牢的锁住你的眼睛。还有呢，就是大家不用担心啊，我们长春市呢非常的安全啊，非常安全。没错，我们这东北的哥们儿都非常的就是高素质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我们北方啊，像我们尤其长春市哈，它在很多年以前就是晚上都会有这个巡逻的，大家都懂啊。嗯，是的。那我们这个再看一下，所以说各位就是在那种夜深人静的时候，如果说能开着我们的这个T7 Pro 回家，是不是安全感满满呢？是的，现在已经4.6万赞了，家人们多点点，今儿管你们要赞这么多，还差4000，各位还差4000啊，继续点，咱们每一天的目标，每天都是有任务的，各位都是带着上班来了，是不是？咱们大家都各有各的任务啊。所以说咱们每天就是冲到80000，我们就不催了，行不行？行不行？然后因为我们80000的时候会有更大的奖品带给你，我们主要是想把这个福利都送出去。你说今天如果送不出去多难受啊。嗯，是的，我们看到小雨说介绍一下车啊，别到底介绍不介绍车呀？你想看哪辆车呀？我们头50分钟一直在介绍车，您是听了吗？救救命啊，救救我啊，家人们，怎么张口就来呀？那我们之前没说车说啥呢？我没有口音。为什么我这边没有这个702.0的呢？可能是没有现车，没有现车没有关系，可以多问几家4S店。那么怎么着能够最快捷的多问几家4S店？点一下我们的小风车，留下联系方式，然后呢会有当地离您家最近一4S店联系到您。同时呢，我们这位小雨这位朋友，你想了解哪台车，关于哪台车的这个功能配置还有价格优惠政策，都可以随时打到弹幕上，打到弹幕上。嗯，还跳段，就这个点赞还想让我跳一段，我上次跳爱你是因为你们点赞到20万啊，今天同样你们要是能点赞到20万，我还是会跳的啊。点的多不多？对对对，哪里能看到？看一下我们的左上角，左上角本场点赞数是4.8万，还有2K 就可以抽奖了。嗯，对，兄弟们来点一点啊，点一点。你想看 T5 是吗？啊 ，T5 的话，我来我瞄一眼看一下那辆车在哪里啊，在我们的正对面哈。一会儿呢，我们会游街过去给大家看一看啊。游街过去，我溜达溜习惯了，我跟张张天天总逛街，所以我们俩有在4S店穿梭。这个还有说今天不清楚像素不行，看一下我们这个右下角有三
三个点调整一下清晰度，好不好？对，教大家怎么调清晰度，真的是为你们操费了心，为你们操费了心啊！点击右下角进去之后，这不有个清晰度吗？进去之后点一下这个蓝光就可以了。我不能点蓝光，我点蓝光我卡。对，我点的是标清，我不需要看那么清楚我自己，我自己只要模糊就好看了。对，是的，是的。欢迎我们的达州金源这位朋友说，今天卖了一辆 T99。那我们达州的朋友，也如果说想要看车、想要买车，可以联系他哦，可以联系他。是的，是的啊。然后呢，还有说这手速50000赞了，谢谢铁铁们，谢谢铁铁。然后呢，大家呢现在就可以继续往80000赞走了。是的，到了，到了，各位已经知道了。那我们再给大家一点点的时间，给我们小助理一点时间，他在整理我们的中奖名单。那么我们最后再给大家啊，再给大家演示一遍如何参与我们这个抽奖环节。看一下我们屏幕下方呢会有一个转动的小风车，点进去之后向上滑动，点击免费预约，然后留下联系方式，就可以直接参与进来了，各位。嗯，对啊，还有问说这是什么车，这奔腾，奔腾，淋你个头啊，奔腾，奔腾，真的是啊，一汽奔腾啊。然后呢，希望大家多点点关注啊，多点点关注啊！你真的不发火把我当傻子呀，是不是啊？你看我这个，我自己账号都亲自下场在这里跟他回他了，这就奔腾了啊。然后还说我在门口偷偷看你们呢，你有在中海店吗？你是哪位呀？我们门口可都是我们漂亮的销售小姐姐啊，他们也在外面直播呢。我怎么没有看到我们外面有男性？进来呗，进来呗，跟我们招招手，让我们看一下你到底在哪里，好不好？对，你们这些口嗨的，真的是让你们进来又不敢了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多点点关注啊，大家可以进来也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这边有非常多的这个就是很专业的销售小姐们都在这边，然后小哥们啊，现在大家也没有下班。然后呢，如果有在中海店长春市的话，你现在可以来看车啊，我们就在门口。是的，欢迎小雨啊，说我在门口，咋都在门口呢？咋回事啊？我信你们的鬼，我现在不信了，我现在不信了，因为外面根本就没有人。还有朋友说是空调屋啊，不是啊，我们依然就是就不怎么空调，所以说只是能忍了而已。谢谢小英送的礼物。然后呢，那你们晚饭一包吗？你还想包晚饭？你们提台车，我请你吃饭。我们奔腾这边可以就是吃饭的啊。嗯，是的，可以啊，可以，没问题。大家想看车，哎，都可以随时。还有说完了不知道选哪一个，选哪一个车不知道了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因为我是一个特别花心的人，在选车这一方面，这么多的车摆在这里，眼花缭乱啊，各种颜色，各种款，各种型号，真的太帅了啊。是的，所以说我发现弹幕上很多朋友都经常在说，这个成年人不做选择，我都要，是不是？是啊，我不做选择，我都想要。我但凡我有钱，我就全买了啊！买一台就放家放着，因为它真的是无论是外形上，还是说安全性能上，还是说它一个就数字座舱的这样的一个感觉，内饰上都是非常的。